至于说关于咳嗽，咳嗽这个在中医内科里边和头疼一样，它既是一个症状，又是个独立病种，它可以散在于各种疾病当中，特别是呼吸系统疾病，像这个伤风感冒啊、支气管炎啊、肺炎、哮喘啊，甚至一些变异性哮喘兼鼻炎的人啊，和变异性鼻炎兼哮喘的人，都有可能见到咳嗽这个症状。这个咳嗽啊，这是俩概念，咳指干咳无痰，嗽呢是有痰，只见其物不闻其声，就有人一下痰出来了，但他并不咳嗽，他并不咳啊。有人就康干咳，但是呢只闻其声不见其物，吐不出痰来，有痰也出不来啊。所以这个后来咳嗽不分的以后呢，就咳嗽并称了啊。当然也无所谓是吧？抠的字皮意义不大，但是你得知道咳和嗽是两个病啊，但是可以合起来讲。有的人比方说嗓子有痰，自觉有痰，可他又咳不出来，特别在晚上的时候、夜里的时候容易干咳。有的人咳嗽是很长时间的顿咳啊，一咳半天，睡不着觉，影响睡眠。哎，像这个一般在秋冬季多见。秋冬季一般大多数人呢，多数属于肺燥，哎，就是肺经当中燥气过盛，哎，这个肺啊，在中医里边它叫焦燥，就是比较娇嫩、比较娇怪、比较娇生惯养啊，这肺为华盖，居人体之上，哎，既不耐风，又不耐寒，又不耐热啊，就是热了不行，凉了不行，所以它为什么叫焦燥呢？啊，所以说这个咳嗽呢，以前咱单独讲过一次，所以说这个咳嗽就形成的原因很多，不光是肺，但是肺呢既是病变部位，又是主要的病变的脏器之一。至于形成原因，虽然病体在肺，但原因不单纯是肺。原来咱讲过是吧？《内经》讲五脏六腑皆能令人咳，非独肺也。哎，就五脏六腑的各个地方的原因都能导致咳嗽，并非单独的肺脏的原因。但是肺是首当其冲，不论谁的原因，最后都会导致他的病变。所以说，这是肺体先受损、先受伤、先表现，可是呢，病因未必是他的问题。